A Chinese envoy on Wednesday called on the United States, the United Kingdom, and other Western countries to reflect on their colonial history and correct past mistakes. China. 殖民主义是美国、英国等西方国家的历史原罪，这些国家必须反省历史，改正错误。我们呼吁，首先，尊重原殖民地国家自主选择的人权发展道路。在国际关系民主化的今天，任何国家都不能再骑在他国头上欺凌压榨、指手画脚。那些历史上的殖民主义国家，如今有何脸面以人权卫道士自居？我们敦促有关国家摒弃借人权问题干涉他国内政的做法，不得把人权问题政治化、工具化。第二，加大对原殖民地国家的经济帮扶。殖民主义国家的繁荣是建立在原殖民地国家的牺牲之上的。你们今天对原殖民地国家的支持，不是恩赐，而是道义责任。在疫情蔓延背景下，发达国家应该在减免债务、发展援助等方面采取更加实在的举措，助力原殖民地国家发展权的普遍实现。第三，铲除殖民主义的思想根源。殖民主义在当今世界仍有形形色色的表现，霸权主义、种族主义、排外主义都是典型代表。各方要秉持人类命运共同体理念，弘扬全人类共同价值，推动全球人权事业健康发展。人权理事会第48届会议通过了中国提交的殖民主义遗留问题对享有人权的负面影响决议，启动了人权理事会关注并讨论这个问题的进程。我们呼吁人权理事会持续关注这一问题，为促进国际人权事业发展发挥更大作用。